好紧张哦，开始计时了，没关系。OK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迪亚 ND 样。然后我觉得我很幸运，我从小在一个衣食无虞的环境成长，虽然说没有很有钱。那我觉得我更幸运的是，我不仅有钱吃饭，而且我在台北市最穷的地方长大，我在万华长大，所以我成立了一个 NPO 去帮助万华的人去认识万华在地的人，认识在地的商家。那同时呢，我爸妈会借钱让我出国去玩，去走一走，增加我的国际观。最后我发现，台湾人跟国际上的人不一样，台湾人不太会去跟别人讲话，不太会参加这样子的活动。来参加的人，讲好听都是经理，讲难听都是一些不需要再来参加的人，因为他都认识彼此。你会发现在每个地方都认识同样的人。然后其实我们只是星期六晚上，对，没事，对，大家都是想要找女朋友，找一个会做设计的女朋友这样子。你不要讲出来嘛，讨厌。我会把我自己先要欠举的是这个吧，没有，就是我就发现，其实我们大家很需要改变的一些观念。我自己做过立委的助理，做过最右派的事情，看到最有钱人的嘴脸，或者是他们生活的方式。后来我去做了大陆社的一些社会运动，我去看到了乐生院的一些老阿伯、老阿婆们，他们每天他们没有手脚，因为他们没手脚的时候，在生病的时候是没有感觉的，所以他们把自己手脚切下来，像当切菜一样，他们不知道。看到他们的生活，看到他们的生命全被剥夺的感觉，我发现我们的社会是很没有流动性的，就好像教育真的只是阶级的复制一样，我们很没有流动性。当我长大了，我学了一些东西，我去某些学校演讲在现在讲课的时候，我发现有好多的学生，他们想要像在场的大家一样，他们想要学习一些新的东西，一些新的看法，他们是没有机会的。当我问到某一些特别学校他们一个月的生活费只有3000块，3000块是大家有时候一个礼拜生活费还不够。在台北是完全天差地远的生活，所以最后我就开始做一些尝试。我写部落格，我在马拉基有一个小小的节目，去访问不一样的人的不一样的故事。那接下来我期望我自己再可以做一些实际上的活动，像类似王文华大哥做的梦想学校，类似这样劝举一样。因为我自己现在认识的人比较特别，我过去哲学的背景、政治的背景，一直到现在连科技管理跟企业管理的背景，有幸认识了，比如说蓝星大哥、Max 大哥这样一些社群界，叶百昌大哥，还有后面的这些大哥，其实都是我在社群界、网络界认识的，而我在学校还有在政界认识的一些人脉，或是他们一些传统产业的人，我也在找大家有没有机会有些互相交流碰撞的可能。所以我接下来我要做的劝举是劝举教育，我想要做一个实体的活动 ，maybe 1个月1次也好，我想要让传统产业的人跟社群界、跟网络界、跟一些新兴产业的有机会接触。当然，我们也要是有需求，有一个最主要的议题很好；要是没有，我们至少可以互相认识。或许有些人没地方投资也不一定，或许有些人在找一个工作的职位，在找人也不一定。我相信大家一定会有很好的激荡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可以一起去找到汇集一些资源，让台湾整体往上。因为台湾已经不再是一个制造业互相竞争、保留秘密的空间了。我们接下来必须要把黄土10年变黄金10年，就是要开放 open mind， 像大家现在正在做这些一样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帮助我，给我一些意见，告诉我你愿不愿意来参加一个实体的活动，去认识一些不只是我们现在来参加的人，去认识更多的人、更大的人，然后告诉大家说 open minded， 台湾才能变得更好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来，掌声给大家鼓励一下。所以简而言之，你想要做我们这一次做的事，只不过你有一个很清楚的主题，叫教育。教育，对。好，首先我知道好几个人名牌上写着改革教育的，来举手我们看一下。好，点名一下。好，蓝星啊，蓝星，还有旁边这位，来站在前面让大家认识你一下。